美国国家利益杂志发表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及俄罗斯驻美大使安东诺夫的联合署名文章，共同反对美国12月即将召开的所谓民主峰会。文章称，所谓民主峰会充满冷战思维，中俄坚决反对。更具讽刺意味的是，近日国际民主与选举援助研究所发布的报告中，就首次将民主峰会的东道主美国列为民主倒退国家。12月9号到12月10号，美国发起的所谓民主峰会将以视频形式举行。美国总统拜登邀请了大约110个国家和地区参加，其喊出的口号是反对威权主义、打击贪腐以及促进尊重人权。根据美方公布的所谓受邀参与者名单，其中并未包括中国和俄罗斯，另外土耳其、埃及等美国的表面伙伴也不在其中。对此，外界分析认为，美方的这一安排完全在意料之中。这份参与者名单在设置上可谓费尽心机。卡内基国际和平基金会对名单进行分析，推测其中一些受邀者是出于战略原因。巴基斯坦、菲律宾和乌克兰对美国有更广泛的战略利益，比如反恐或对抗中俄影响力。另外，地区态势也起了作用，例如伊拉克被邀请，这样以色列就不会是中东唯一。有分析指出，治理模式渐渐模糊的印度被邀请，则是考虑到它在美国印太战略中的重要性。这样一份名单再次凸显出美国以所谓民主为准绳划分阵营的险恶用心。今年2月，拜登在上任后的首次外交政策演讲中宣布，他将让美国重新回到全球领导地位，以对抗中俄主导的势力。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周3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就对所谓民主峰会作出回应。民主是全人类共同价值，不是少数国家的专利。美方所作所为恰恰证明，所谓民主只不过是一个幌子，是美方拿来推进其地缘战略目标，打压他国，分裂世界，服务自身唯霸私利的工具。当地时间周6，中俄两国驻美大使联合撰文指出，所谓民主峰会充满冷战思维，中俄坚决反对。文章指出，民主不是某个国家或某个组织的特权，是全体人民的普遍权利，它可以通过多种方式实现，没有一种模式可以适用所有国家。一个国家的道路是否行得通，取决于它是否符合本国国情，是否顺应时代潮流，是否能促进经济发展、社会稳定进步及改善人民生活。中俄两国驻美大使还呼吁其他国家应集中精力办好自己的事情，而不是傲慢地批评他人。文章写道，俄罗斯和中国的民主不需要担心，某些外国政府最好想想他们自己，想想他们自家发生的事情。当他们国内的各种集会被橡皮子弹和催泪瓦斯驱散时，这是自由吗？这看起来不太像自由。文章最后，两国驻美大使共同呼吁各国停止利用价值观外交挑起分裂和对抗，在国际关系中坚持相互尊重、合作共赢，推动不同社会制度、意识形态、历史文化及发展水平的国家和谐共处。中俄驻美大使联合发文，这种情况确实非常罕见，这有助于国际社会更加清醒、平衡、客观、理性的看待民主在当前国际关系中间的地位和作用，而不能够让民主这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价值观被美方以及他所操纵的一些国家进行一种分裂化的、集团化的这样的一种处理。实际上，美国总统拜登早在上任之初就急切地希望举行所谓全球民主峰会，宣称要重振自由世界国家的精神和共同目标。然而，美国政府这一做法不仅遭到质疑，更被无情打脸。11月22日，国际民主与选举援助研究所发布的报告中，将美国列为了民主倒退国家。对于一个民主倒退国家举办所谓民主峰会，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表示，在美国自身民主和人权状况存在明显问题的背景下，美国自行决定哪些国家应该被称作民主国家，显得荒唐可笑。美国自身的民主反而呈现了一种极度的衰退的状况，它应该更多的是进行自己内部的反省和进行一种深刻的改变，而不是以意识形态和民主的这样的一种旗号，在国际社会播撒混乱和
分裂和对抗这样的一种不良情绪。有分析指出，目前美国两极分化日益严重，其人权状况千疮百孔，急需民主这块遮羞布。而在国际事务中，民主一向是美国干预其他国家内政的幌子，其双重标准暴露了根深蒂固的意识形态偏见和唯我独尊的霸凌心态。美国知名导演奥利弗斯通在接受今日俄罗斯电视台采访时表示，美国宣扬所谓的民主峰会制造分裂，自身民主的本质却是金钱政治。I don't know how you can stand for a democracy when you're breaking the rules whenever you want, when it's in your national interest to do so. And that's what's going on. And it's easy to say we're the democratic side, the free world. That's old propaganda. We're the free world and the Russians and the Chinese are not. Well, it doesn't work that way if you go to those countries. 值得注意的是，在美方的所谓受邀名单中，中国台湾赫然在列。对此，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周四表明中方严正立场。王毅表示，民主不能被政治化，以民主的名义干涉别国内政，侵犯别国主权，服务自身的政治目的，这种做法更令人不齿，必须加以摒弃和反对。美方声称不支持台独，却又堂而皇之为台独势力提供国际舞台，只能证明自身的言而无信。台湾是中国神圣领土的一部分，不是美国手中可以利用的棋子。民主是各国追求的共同价值，不是美国任意操弄的政治工具。对于将台湾纳入此次峰会，美国彭博社评论说，这可能是拜登政府做出的最具争议决定。德新社称，在中美关系非常紧张之际，美国政府此举无疑是火上加油。台湾中时电子报周三则发表评论指，更重要的是，台湾民主倒退是现在进行时，蔡当局要向国际社会传达何种信息？民进党当局大开民主倒车，出席民主峰会显得很讽刺。外交学院美国研究中心主任李海东观察指出，这样一种峰会，110多个参与者中，只有台湾是非国家行为体，显示出美国试图拉着其他国家为增加台湾在国际舞台上所谓影响力背书。这种做法实际上是典型的牺牲他方利益，满足美方自己界定的所谓战略利益。美方试图利用这个民主峰会进行一个对国际秩序得以维系的一个非常重要原则，也就是一个中国原则的这种破坏，从而达成一个以民主的马甲对国际社会进行强力的这种撕裂，以及拉更多的国家支持美国试图要达成的在国际事务中间拉台湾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实际上，美国执着于给其他国家强加西式民主模式，甚至搞政权更迭，企图把所谓民主作为推行其全球战略和地缘政治的工具，这本身就是对民主价值的最大破坏。这是逆潮流而动，也不得人心。在周五以视频方式举行的中俄印三国外长第18次会晤中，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提出，美国操办的民主峰会以一国标准划线，制造分裂对立，只会给这个世界带来负能量。美国以世界领导者自居，要求各国向美国看齐，违反国际关系民主化进程。民主的实践因国情而不同，不可能是一个模板、一个规格。本国人民的需要和愿望才是民主的出发点，也是落脚点。中俄印三国都走出了符合各自国情的发展道路，有责任在世界上树立正确的民主观，跳出个别国家的民主陷阱，反对借民主之名干涉别国内政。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表示，所谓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并不是平等的伙伴关系，亚太地区的传统是包容和谐，应倡导和弘扬本地区的多元性，拼凑各种小圈子是典型的冷战思维，旨在破坏地区战略平衡，三国应共同应对。本次会晤结束后，三国发表了联合公报。三国外长重申，基于国家主权平等和尊重国际法，并反映当代现实的多极化和再平衡的世界，需要加强和改革多边体系。外长们重申致力于维护国际法的承诺，包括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它表明了中俄印等新兴经济体和发展中国家在当前和未来国际事务演变中间不可或缺的这样的一种声音。当前和未来国际秩序到底应该怎么演变？各方应该怎么合作？国际秩序的这样的一种未来发展如何以合乎最大多数国家利益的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实现，表达了共同的这样的一种呼声。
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中俄驻美大使联名撰文反对美国召开所谓的民主峰会。文章认为这场峰会是冷战思维的产物，将挑起意识形态对抗和世界的分裂。那么您对此是如何看的呢？是的，呈现。拜登在2020年参选总统的时候就在外交杂志上撰文称，为什么美国必须再次领导世界？他的方法论正是通过召开一场全球性的所谓民主峰会，重聚自由世界的共同价值，树立共同目标，以此让美国再次领导世界。然而讽刺的是，民主峰会不民主，自由世界不自由，这顿牢骚恰恰由西方主流媒体自己发出。在柏林出版的德国《每日镜报》上周三刊发文章，提出质疑称，标题言简意赅，这场派对太大了。文章认为，如果按照西方世界民主自由标准来衡量，拜登邀请的110个国家和地区当中，顶多只有77个算得上是所谓民主政体。文章抛出了一个直抵西方政治圈灵魂深处的诘问，那就是这个圈子是不是过于庞大了？还是说召开峰会本身原本就是冲着中国为代表的一些国家而去的？在我看来，动机不纯，理由牵强，反而会进一步消解美国的领导力。中俄驻美大使在《国家利益》杂志的联名文章说的就更直白了，他们说，该峰会是冷战思维的明显产物，将挑起意识形态对抗和世界分裂，制造新的分隔线，与当今世界的发展相矛盾。时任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去年试图在这个尼克松图书馆向世界推销他的所谓新铁幕演说，结果大家都看到了，为冷战招魂的讲话没有掀起一丝波澜，彻底沦为一场拙劣的行为艺术表演。现在美国总统拜登似乎也想当一回丘吉尔，让一道新的铁幕西起波罗的海，东至太平洋缓缓落下，将中国与俄罗斯以及那些与他们亲近的国家捏造成一个面目模糊却神态狰狞的风车，好让自由世界的堂吉诃德们骑马冲锋。我们看到蓬佩奥的所谓新铁幕演说并没有收获他预期的效果。拜登能够通过这样一场民主峰会重塑美国的国家形象吗？要我说，拜登总统似乎比蓬佩奥还要天真。天真之处就在于，他试图用一场热热闹闹却大而无当的民主峰会，同时解决美国的内政与外交问题。底层逻辑在于试图重拾美国置于世界的领导力，潜台词正是他那句“美国回来了”。现实却无比残酷。皮尤公司前不久做过一项民调，像美国、英国、加拿大、澳大利亚、法国、德国和韩国在内的17个经济体中的18850名成年人，以电话和网络的方式询问他们对美国社会和政治的看法。结果无比辛辣，只有19%的美国受访者表示，美国的民主为其他国家提供了一个很好的典范；另有72%的美国受访者表示，美国曾经是其他国家的民主典范，但近几年来不是。美国人民给美式民主打了低分，这已经很能说明问题了。如果拜登总统以为开一场万国来朝式的峰会，在云端围绕自由民主高谈阔论一番，美国就真的能重拾民主，这座悬崖边的灯塔就能再次照耀世界，那未免也太过自欺欺人了。这就好比买了一架钢琴，空置于厅堂；买了一沓名著，竖置于高阁，自己好像就真的成了文化人。缺啥来啥是人性的使然，常常将自由民主挂在嘴边的美利坚，倒是越发的不自信了呢。这种不自信，世人早就看在眼里。中俄驻美大使的联名文章说的挺诚恳，某些外国政府最好想想他们自己，想想他们自家发生的事情。好的，也谢谢吴先生以上的分析，也请您保持在线，我们稍后还会继续联系您，谢谢。16年前，就在美国政府用捏造出的虚假证据入侵主权国家伊拉克，并蹂躏当地民众时，一个名叫伊安·费舍拜克的美军士兵站了出来，曝光了美国在伊拉克犯下的虐囚暴行，并因此推动了美国在反虐囚方面的立法。
然而近日，这名被美国媒体誉为英雄的人物却被曝死在了一个照顾穷人的寄养中心里，而且还患上严重的精神病。有着类似境遇的不止费舍拜克一个。去年在新冠疫情发生后，美国疫苗专家、疫情吹哨人里克·布莱特和越级汇报罗斯福号疫情真相的布雷特·克罗泽舰长也承受着不公对待。自诩自由和民主的美国到底是怎么了？多家美媒披露，曾勇敢告发美军派往伊拉克的陆军第82空降师同僚经常殴打和虐待囚犯，最终促使美国参议院于2005年批准了反酷刑立法的美军前军官伊安·费舍拜克于当地时间11月19日突然离世，享年42岁。美媒引述费舍拜克家人的声明称，费舍拜克死在一家成人寄养机构，目前死因不明。2006年，美国《时代周刊》还将费舍拜克列为当年的100大风云人物，称他为英雄和先驱。然而，这位美国媒体口中的英雄，却在随后的几年里人间蒸发。直到去年，费舍拜克家乡的新闻媒体才在一则报道中提到了他的近况，称他正打算离开美国这个令他寒透了心的地方，因为他的人权正遭遇美国的迫害，而且恶劣程度是常人难以想象的。费舍拜克还表示，他将前往欧洲的瑞典，申请成为一名欧盟的公民，然后在欧洲对抗美国对全球自由的监控和威胁。这位曾经的美国英雄还特别在报道中提到了他被精神病的事情，称他被军队扣上了患有创伤应激综合症的帽子，尽管他坚持否认。这样的侮辱和攻击令他的个人名声被严重损害，他不得不在2015年离开了军队。魔幻的是，今年11月11日，美国的社交网络上却突然传出费舍拜克正流落美国街头无家可归的消息，还称其因精神病而被强制送到一家成人寄养机构，正被错误的医治。爆料人自称是费舍拜克的亲朋好友，并称他们正在网上发起众筹，想办法给这位优秀的美军老兵寻求帮助。然而10天不到，就传来了费舍拜克的死讯。被美国媒体认为是美政府内疫情吹哨人的里克·布莱特，去年也遭遇了人生的至暗时刻。布莱特拥有美国埃默里大学免疫学和病毒学博士学位，2010年加入美国生物医学高级研究与开发局，2016年出任局长。早在2020年1月，他就对新冠病毒向美国政府发出预警，并首先对口罩紧缺感到担忧。他还认为特朗普热捧的羟氯喹药物应对疫情缺乏科学价值，多次拒绝扩大其应用范围。2020年4月，因投诉美国政府在科学领域任人唯亲、搞政治化，布莱特被解除局长职务，重新分配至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的一个不重要的岗位上。最终，布莱特还是决定离开。他的律师德布拉卡茨和丽萨班克斯说，布莱特受到排挤和打压，所提建议遭到拒绝，完全是政治操作，只因他遭某些政客视为政治毒药。更令人震惊的是，为掩盖应对疫情的失误，一些美国政客不但封杀布莱特这样说话不中听的科学家和专业人士，还在疾控中心等专业机构内安插亲信，施加政治影响，甚至误导民众。美联社去年10月中旬，以6名不愿公开姓名的美国政府和疾控中心官员为消息源报道。源于白宫打压疾控中心的新闻先前曝光，白宫6月在疾控中心空降2名官员，专门负责及时向白宫汇报情况，并掌控这一机构的疫情信息发布，以其尽力展现美国疫情向好的积极态势。这2人分别是曾经为特朗普竞选团队效力的尼娜·威特科夫斯基和他的副手特里莫勒。报道说，2人没有医疗卫生领域学术背景，任务是盯紧疾控中心主任雷德菲尔德和疾控中心科学家，以防他们乱说话。被逼卸甲归田的布莱特于去年11月重新出山，加入了拜登的新冠疫情顾问小组。今年8月，布莱特再次公开表态，如果美国政府能在新冠肺炎疫情爆发初期及时传递正确信息，采取适当措施控制疫情，可能就不会有数十万美国人死于新冠肺炎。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lives in the United States and around the world would be saved. People would still be alive today if our government had listened to the science, had been honest and truthful with Americans from the beginning, had told Americans the real risk of this virus, and put tools and information and clear messaging out to help people save their lives and protect themselves from getting this virus.
特朗普政府中并没有太多人真正希望布莱克去执行一个优秀的抗疫领导者的角色，而是需要他给特朗普在抗疫方面的这种失败找出理由，包括我们说一定程度上是要向这个担任背书，包括我们说给特朗普的很多错误的政策去找一些理由。美国疫情中另一位备受关注的吹哨人，罗斯福号航母前舰长布雷特·克罗泽，更是直接被美国军方炒了鱿鱼。去年3月，美国旧金山纪事报发布独家报道，首次曝光克罗泽因无法说服顶头上司组织水兵撤离，最终冒险越级发出的求援电子邮件，迅速引爆美国舆论。克罗泽在邮件中警告，病毒传播仍在继续且正在加速，应尽快撤离舰上近5000名船员的大约90%。在关岛对他们做新冠病毒检测和隔离，同时对航母展开消杀工作。多家媒体报道，克罗泽的邮件曝光后，美国军方迫于舆论压力，改变主意，同意大部分船员上岸接受检测。最终，包括克罗泽在内1200多名舰上人员确诊感染，其中1人病亡。在水兵心中，克罗泽是英雄，因为他冒险越级汇报舰上出现新冠疫情。在美国政府和军方看来，克罗泽是眼中钉，应对疫情不利且处置方式欠妥，再不会官复原职。时任美国代理海军部长托马斯·莫德利4月2日宣布解除克罗泽的舰长职务，飞往关岛对舰上官兵严厉训话，批评克罗泽幼稚、愚蠢、判断力低下、上报程序欠妥。在军方看来，克罗泽没有经由加密渠道发送电子邮件，导致邮件内容泄露并被媒体报道，这一做法不符合保密规定。此外，克罗泽作为舰长，处置舰上疫情失当，且在邮件中夸大疫情，制造困惑与恐慌，对外营造出美国海军应对疫情不利的印象。多家媒体报道，美国军方不想将疫情削弱军队战斗力的信息传递给外界。一些分析师批评，美军为维护在全球的军事威慑，不给外界造成疫情削弱战斗力的印象，甚至不惜以士兵的生命和健康为代价。他们实际上是做了，美国一些政客的或者是军方高层的这种牺牲品。那么这些美国的一小部分的政客，包括我们说一些军方高层，他实际上是完全把他自己的前途放得更重啊。至于美国的军队、美国的社会、美国的老百姓是不是受到损失，他们其实不顾的。那么您能不能介绍一下美国的吹哨人保护法？为什么法律就不能保护吹哨人呢？美国法律中呢，受保护的吹哨人是指揭露某个私人或者是公共组织中任何被认为是非法的、违反道德的和不正当的行为或者信息的人。我们刚讲的这几个案例呢，可以说都属于保护范围，都属于这个违反道德和不正当行为。那么从1863年起，美国法律中呢就有保护吹哨人的法律条文，而1989年写入联邦法律的《吹哨人保护法》则比较全面地界定了哪些吹哨行为呢是受保护的。比如说揭露违法行为、严重的管理不善、严重浪费资金、滥用职权，或者对公共卫生或安全构成实质性危险，那么吹哨人都将受到保护，免遭报复。但与此同时美国有保守秘密法、情报系统吹哨人保护法等等，凡是涉及到国家安全的吹哨人，往往都是内部处理，这使得吹哨人保护法的执行就大打折扣。这里面有一个数据，美国职业安全和卫生署2007年审查过1800名吹哨人这个案件，其中只有21%获得了这个有利的结果，也就是说得到了法律的保护，而79%的都不了了之，没有受到法律保护。很多人遭到雇主的打击报复。美国政府问责处发现主要是这个调查吹哨人的资源有限，这个法律执行起来复杂而且难度大，因此吹哨人保护法的执行情况比较差。那么换句话说美国的吹哨人保护法并不能够保护吹哨人，而吹哨人动不动就被整成这个精神病，被迫辞职，这个被解除职务，也无处申诉，这也就成了一种常态。好的，也谢谢陈斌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本月第2个美国议员团刚刚结束窜访台湾行程，包括立陶宛在内的波罗的海3国国会议员代表团后脚就抵达台湾。
岛内媒体称，此行人员已于周日上午抵达台北，并将于下周参加在当地举办的相关论坛活动。有岛内网友就讽刺道：“立陶宛这是赶着领赏来了。”据岛内媒体消息，波罗的海三国立陶宛、爱沙尼亚、拉脱维亚的国会所谓友台小组主席，包括立陶宛国会友台小组主席马尔德基斯、拉脱维亚国会友台小组主席福灿、爱沙尼亚国会友台小组主席杨森，率三国国会议员于周日清晨抵达台北桃园机场，访问行程预计自即日起直至12月6日。马尔德基斯周六曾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中华航空飞机的照片，另一位立陶宛国会议员马提约沙蒂斯当天也发布了自己在机舱中的照片，并配文称出访行程开始，从法兰克福到台北，航程13小时。那么对立陶宛等这些小不点的国家呢，他们这个时候他们面临着一个何去何从，这个时候在他们想得到美国等一些国家的一些支持的，一些政治人物是为了个人的这个政治前途上的一些考虑哈，所以他们这个时候就在跟岛内的台独势力、民进党当局就在相互利用。据悉，台外事部门与立法机构美国国际民主协会及财团法人台湾亚洲交流基金会将于12月2日至3日在台北举办论坛。台外事部门日前曾发布新闻稿指出，立陶宛国会友台小组主席马尔德基斯将出席该论坛，届时还将有部分同僚及拉脱维亚和爱沙尼亚议员同行。除了参加论坛活动，立陶宛访问团还将会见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立法机构负责人游锡堃以及行政部门负责人苏贞昌等，并将前往经济部门、科技部门等交流考察。对于立陶宛率团窜访台湾，有岛内网友质疑：美国来是要军购，那立陶宛来是要什么？也有岛内网友针对该团此行意图讽刺称，这是赶着来领赏了，无非是来捞好处要钱而已。另外，还有网友表示，都是同病相怜的马前卒，相互取暖罢了。台湾时事评论员黎建南向深圳卫视分析称，从该代表团此行计划来看，立方一面以立法机构名义窜访打擦边球，一面会见的又是铁杆台独分子，可谓心存侥幸的同时也极尽张狂。但即便如此，立方此举也无法给台当局带来任何实质性好处。对台湾来讲呢，实质效果几乎为零，你只是刺激到，就是说整个大陆呢对台湾人民的一个失望。满足你的幻想，那你能真正因此独立、因此进入联合国吗？不可能的事情。距离他的那个想达到的真正达到的目的还远着了哈。那现在美国也只是我看都基本上是在利用他们一下哈，远远没达到他们自己当初期望达到的这个政治目标、政治企图。今年以来，立陶宛对华恶意动作不断。5月，立陶宛宣布退出17+1中国中东欧合作机制。7月20日，台当局宣布将以台湾名义在立陶宛设立所谓代表处，作为必要回应。8月10号，中方决定召回中国驻立陶宛大使，并要求立政府召回驻中国大使，但立方并未悔改，一意孤行。直至11月18日，所谓驻立陶宛台湾代表处正式挂牌。11月21日，中国宣布将与立陶宛的外交关系降至代办等级，而当天立方对此仅回应称很遗憾，并仍狡辩称有权与台当局拓展合作空间。11月26日，中国外交部正式召回立陶宛外交部，决定将中国驻立陶宛外交机构更名为中华人民共和国驻立陶宛共和国代办处，并要求立方相应更改驻华外交机构称谓。分析人士指出，立陶宛近来操弄台湾议题，导致中立关系恶化的背后，美国这只大手发挥了主要作用。而实际上，这只大手打台湾牌的动作也并未收敛。就在立陶宛代表团周日窜访台湾前不久，美国国会议员刚刚离开。继本月9号6名美国国会议员窜访台湾后，周四又有5名美国国会议员抵台窜访。与上次6名议员均来自共和党不同，此次5人中，除了共和党籍众议员梅斯，其余4人都来自民主党。在台27
几个小时内，窜访团会见了蔡英文、吴钊燮、台军退辅会负责人冯世宽等，双方就区域安全情势、台湾后备军力提升、所谓台美经贸合作等议题高谈阔论。分析指出，此次窜访团虽然只在台湾待了1天时间，可美方要将这种旋风访问常态化的意图非常明显，足以引发高度警惕。针对美议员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里2度赴台，外交部与国台办周五均作出严正警告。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五表示，美个别议员窜访台湾，对外发出支持台独分裂势力的严重错误信号，中方对此强烈不满，坚决反对，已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我们奉劝美方一些人不要打台湾牌，因为这是一张臭牌、死牌，肯定打不赢，必定要撞南墙，自食恶果。一切同中国统一大势相对抗的错误行径，都如同蚍蜉撼树，注定失败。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周五应询表示，我们坚决反对美国同中国台湾地区进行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和军事联系。我们敦促美国会一些人慎重处理台湾问题，停止怂恿支持台独分裂活动，停止打台湾牌和煽风点火，否则只会给台海和平稳定造成进一步损害。今年9月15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华盛顿会见立陶宛外长加布里埃尔·兰斯伯格斯时，再度宣称，面对所谓中国施压，美国将坚定支持立陶宛。外界质疑，一个人口不足300万的东欧小国，为何会甘当美国马前卒，成为反华先锋？对此，有俄罗斯学者周六撰文指出，立陶宛近来一系列看似让人无法理解的操作背后，存在其历史和现实的内在逻辑。文章指出，立陶宛在15世纪末归附波兰，18世纪下半叶又被俄罗斯帝国征服，10月革命获得独立后不久又被宿敌波兰占领，直至后来成为苏联的一部分，于冷战之后的21世纪才获得真正意义上的独立。这导致立陶宛成了一个缺乏主权意识与能力的国家，不仅在国际竞争中几乎没有立足之地，也不懂得为自身行为负责，甚至无法预见由此带来的后果与影响。这点从近期其公然违背一个中国原则，炒作台湾议题便可见一斑。同时，该国的治理精英大多是前亲美派的代表和散居在美国或加拿大的立陶宛人后代，一方面对外部世界，特别是对大国形成了一种既恐惧又依赖的畸形心理，另一方面又主动为美国利益服务，许多时候不请自来，主动跪舔。文章提到，近来与白俄罗斯的冲突导致通过立陶宛波罗的海港口的国际贸易急剧减少，立陶宛还关闭了用于民用飞行的空域，使其他欧洲国家和俄罗斯许多旅客不得不延长飞行时间并支付更高的机票价格。这样一来，立陶宛当局的余粮也捉襟见肘，只能依靠对美国的忠诚和利用主权国家的地位承认与某些区域的所谓外交关系换钱花。立陶宛这些做法，实际上对他而言未必是有利的哈，很可能的话，这个不仅达不到自己的政治目的和企图，反而可能弄巧成拙，受到更大的伤上自己立陶宛整个国家和社会人民付出巨大的代价。分析指出，虽然眼下立陶宛为了一时利益，甘愿充当美国打台湾牌的白手套，但长远来看，终将自食苦果。俄罗斯科学院远东研究所经济研究部负责人安德烈·奥斯特罗夫斯基指出，立陶宛的举动对波罗的海国家来说并非史无前例。上世纪90年代初，拉脱维亚也采取了类似举动，搞砸了与中国的关系，结局很糟糕。该国由此意识到，此举除了招惹外交麻烦之外，一无所获。中国大陆的贸易潜力比台湾地区高出不仅一个数量级，因此拉脱维亚不得不付出加倍努力修复对华关系，使一切重回正轨。他认为，此次立陶宛也会步拉脱维亚的后尘，自食苦果。至于中立外交关系降级事件后，美国承诺给利政府的6亿美元贷款作为所谓回报，奥斯特罗夫斯基表示，这终究是一笔贷款，将来是要还的。但是对政治人物啊，钱我先拿，贷款是以后人民去负责嘛。所以他的政治利益拿到了，他要给这个一个感觉，就是说他的外交很成功，让人家整个欧洲呢都注意他只有他敢，别人不敢玩。但是人家是真正懂得怎么玩，只有他在玩火，那玩火又会自焚。所以普京讲的这条最明确，我保证他
不到2年就后悔。针对台海局势升级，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海空兵力持续在台海方向战备警巡。岛内绿媒报道声称，解放军军机近期持续进入台湾西南空域，11月还未中断，差2天就可以达到全勤。周日当天，除了8次进入台空域，还首次记录到运20出现在台西南空域。报道宣称，根据航迹记录，运20周日上午11时许出现在台湾西南防空识别区，航迹网站能明显看到写着 China Air Force， 位置就在所谓台西南防空识别区。报道还称，这是近年首次记录到的机型，台防务部门也还未公开记录公布过。除了首次现身的运20，歼16也是台军紧盯的对象。根据台防务部门的数据，在解放军东部战区26号8架军机战备警巡台海方向的机队中，有1半是歼16战机。而在27日，解放军再次派出4架军机，其中又有1半是歼16。而歼16连续巡航，似乎让台湾格外惊慌。根源是担心日常飞台海的解放军歼16机队中，已经有了以电子战能力著称的歼16D。好的，相关话题继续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立陶宛国会议员访问团今天抵达台湾，开启窜访行程。那么中方此前已将中立外交关系下调至代办级，但立陶宛方面似乎仍未收敛，在台湾问题上继续做出危险举动。那么吴先生，您对此是如何看的呢？立陶宛这段时间的一系列动作，在我看来就是8个字：罪而小国，蚍蜉撼树。此前我已经讲过，立陶宛这个人口不足300万的弹丸小国的生存之道，就在于折腾二字，通过碰瓷换取盟友的支持与赋能，在大国博弈中榨取红利。细看立陶宛此番折腾，6亿美元就把国格出卖了，格局也就这巴掌大小了。值得注意的是，不光是立陶宛，爱沙尼亚、拉脱维亚也将派出议员窜访台湾。一个现实的问题摆在我们面前，那就是波罗的海3国似乎不约而同地操弄起了台湾问题、台湾议题，这真的是巧合吗？它的背后当然有着源头可溯的大国指点，因此我们更要透过现象看本质，寻找牵线木偶的主人究竟是谁。从地缘关系上看，波罗的海3国的问题原本应该置于美俄关系、俄欧关系这个框架内进行博弈，中国一直以来甚少置身其中。我们甚至可以讲，波罗的海3国是美国盯入俄罗斯与欧盟之间的蝎子，一直扮演着麻烦制造者的角色，矛头指向的是莫斯科，长期毒化俄欧关系。波三小此番竟然不远万里操弄起中国内政议题，确实非常耐人寻味。那么在我看来这一系列操作的背后折射出美国的几层战略考量。首先，美国试图借助波罗的海3国毒化中欧关系。随着德国政府换届，后默克尔时代的中德关系迎来新的变数，由此可能进一步导致中欧关系面临结构性调整。在中欧关系变数丛生的微妙关头，美国借助波罗的海3国将台湾问题植入欧盟舆论场，妄图让中美关系之间的结构性问题外溢成为中欧关系之间的结构性问题。这一推一拉，就在于离间二字。其次，美国试图借助波罗的海3国测试中俄关系的含金量。客观来讲，波三小的问题原本是莫斯科操心的问题，事关俄罗斯在波罗的海方向上的海权争夺，以及在西线的整体军事压力。现如今，在美国的挑唆下，波罗的海3国不远万里，招惹上了中国。中国是否会在波罗的海方向上投入更多的外交资源，甚至是军事资源进行反制呢？这似乎也在间接拷问中俄2国是否真的加大在涉及彼此核心利益问题上相互支持的力度。进一步的，倘若中国真的加大在欧洲释放政治军事影响力，是不是证明美国一直向欧洲宣传的所谓中国是重大威胁并非虚言呢？这是一个阳谋。一旦看懂了美国的战略意图，我们就应该明白如何正确的使用力量进行反制。眼前的这一切纷纷扰扰归根结底还是中国对外关系主轴对美对欧2个主要战略方向上的问题交织叠加造成的。我们一定要分清主次，集中力量，优先解决主要矛盾，不为浮云遮望眼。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